来，今天看一台咖啡机的大保养加改装压力表和 PV 套件吧。就是这台诺瓦奥斯卡2代，还是一样，先简单看看原机的样子啊，旧，有点脏哈，对吧？来吧，还是开机预热看看原机功能。嘿，喂，有点摁不动呢。试试这个，还好，摁动了，来水了。再来猛摁一下，让它来水。好了，最后试试蒸汽吧。没问题，加速拆机盖吧。快速环绕2周半，顺手把前后左右盖板撸开，轻瞟一眼机舱内，然后就接上管子排空锅炉里的水，再趁它不注意把锅炉、管子、水泵、电磁阀、冲煮头等分解开来。看看这是啥宝贝？再看看这又是啥？还有这个，那么就先上狠活儿，电钻大法伺候一下，同时把锅炉、加热棒、管子等泡上药浴，接着来伺候冲煮头吧。这里要提醒下各位咖友哈，冲煮头可以自己常清洁，不然就容易成这样。分水网用大力金刚指抠半天才给抠开了。这个其实平时没事都可以自己取下来刷洗的。如果你不想洗，那你就寄过来享受全套药浴吧。给机器搓澡，我的手法老专业了。哦，还有冲煮头密封圈，这个也是可以自己更换的，不换的话以后迟早要换。然后这个冲煮头电磁阀拧开来瞧完了继续用电钻大法伺候。随后把泡完澡搓完双面的加热棒拿出来比划2下，然后来个小合照，准备下一步更换全套密封圈吧。清点一下人数，看有没有迟到的。顺便这里把分水网螺丝换为平面螺丝，这样每次萃取完粉饼中间就不会有个坑了。装上后就是这样子的。对了，还有蒸汽管没洗澡呢，顺便呢再免费帮忙改成防烫蒸汽管吧。来吧，开始展示魔法吧。一眨眼就完成了。再来打上润滑脂，把棒子给拧到泡完药浴的蒸汽阀上就 OK 了。哇，还不能 OK， 水泵还没洗澡呢。又趁他不注意，将其拆的他老妈都不认得。这儿重点说下这个是奥斯卡2代的原机限流阀，最容易被堵塞的地方。如果哪天发现机器突然不出水了，第一步就要检查这里。话音刚落，已经全部清洗好了。能看出来是洗过澡的样子吗？再看看洗干净后限流阀的本体模样，眨眼间就全部揉回去了。这下大大小小的基本都给洗完澡了，那就还剩下皮囊没有洗了。还是老规矩，泡泡香波加软猪毛刷按摩来一套，然后毛巾擦拭全身，就这么疯狂的擦的差不多了，再用高压风枪快速吹干缝隙。背面搓洗完了，当然还得搓洗正面，方法也一样，咖友们没事也可以这样试试。搓洗完了后，顺手就把冲煮头和蒸汽管装上去，然后这里要先把顶盖放上比划，主要是确认蒸汽开关位置歪没歪，不然待会儿全部装完了发现顶盖盖不上，又得肢解后重组。确认蒸汽开关位置后，就可以把锅炉和其余管道打上胶拧回去了，然后放上水箱，开个机测个试。点火成功，出水正常，开闸放蒸汽也没有啥问题。检查确认一遍内部管路接头没有漏水点，就准备安装压力表和 PV 套件了。眨眼间又迅速把改装套件装上了。那
么还是一样，继续开机各种测试。这里就省略掉10000遍调试的过程了，简单看一下调试完的视频，准备收工吧。哦，对了，如果其他机型的咖有计划做大保养的，也可以呼叫我哈，说不定下次视频主角就是你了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好了好了，点到为止，准备拍定妆照，把机器发回给咖友了。咔嚓，擦咔，咔嚓咔嚓，拜拜了。